无言，你去管理处看看呀，有没有人？我之前好像是忘了交管理费，我交过了的，我交了。而且这大过年的，哪有人上班啊？让你去你就去。嗯，好吧。小苏，之前。 我说的那些话，我一直想跟你说声对不起。没有，阿姨，我都明白。还有些话，本应该是爸爸跟女婿说，可惜他不在了。嗯 阿姨，对不起，当初都怪我。凡事都有个命数，没有人应该被怪罪。你也不要责备自己了。五言他爸爸生前，真的是很宠五言，那个时候我老怪他，别把闺女给宠坏了。直到他爸爸去世前。 还嘱咐我，我才意识到，无言之前，我总是拿出去炫耀，他被称作别人家的孩子，真的很累我还总是阻拦他，不让他追求自己的梦想。我现在想一想，真的是万幸，他没有听我的话，他没有自己压榨自己。 小苏，你要记住了，无言是我跟他爸爸捧在手心里长大的女儿。你要好好的待她，你要尊重她，支持她的梦想。小苏，无言就托付给你了。 阿姨，你们放心。你们、嗯、这在聊什么呢？妈，你该不会是在吓唬我老公吧？哈，这还没有嫁过去，就胳膊肘往外拐呀？哪有？妈，一会儿我们去 KTV 呗，就是爸爸常去的那个，房间我都已经订好了。 好呀，小苏要去吗？他当然要去了。你都不知道他唱歌特别厉害，人心点歌器随便你点啊。王女婿，那么厉害呢？当然了，唱的特别好听。 亿光年的梦，像伤感数不清。地球很安静，像星星的眼睛。我想要看清你脸上每个表情，这样就不会打碎了一颗心。 我觉得不行。嗯，哎，这个是我爸爸在 KTV 的必点曲，唱唱唱唱唱唱。唱唱唱 <coughs> 翻到下一页。你只笑笑不回答，说：“小姑娘，别犯傻。”